是你把我引到一条母亲不像母亲、情妇不像情妇的路上去的，是你引诱的我。这是雷雨影视剧中的经典片段之一。虽说剧里的人物关系违背人伦道德，哥哥与妹妹相恋，儿子与继母相恋，但这恰好却成为了历史荧幕的经典，而也是雷雨的出现推动了我国现代话剧的飞跃式发展。故事发生在民国时期的天津，看似阳光明媚的夏季，周公馆内却处处透露着阴暗。此时丫鬟四凤正被太太樊一监诱。2年前，四凤跟随父亲鲁贵来到周公馆，久而久之，四凤便与周家大儿子周平相恋。可碍于双方身份特殊，两人只能偷偷保持这份恋情。他幻想着以后能成为周家少奶奶，而父亲鲁贵则是提醒他趁早断了这份念想，因为身为管家的他十分清楚，下人和主子是不可能会有未来的。而且早在1年前，他就曾发现大少爷周平和太太樊一之间存在着不正当关系。樊一是周平的继母，两人年龄只有几岁之差，而老爷周朴园又常年不着家，渐渐的他们就勾搭在了一起。可当父亲将这一切讲给四凤听时，四凤却毫不在意，他坚信周平一定深爱着自己。见女儿如此固执，鲁贵只好告诉他，太太有可能发现了他和周平的秘密，过些时日就会让四凤母亲来将他带走。四凤顿时慌了，说话间，太太樊一也走了进来，四凤吓得大气都不敢喘，赶忙将药端了过去。好在太太只是来询问周平的情况，得知大少爷即将前往矿上，以后都不在家住了，樊一本就郁闷的心情变得愈加烦躁。自从嫁到周公馆，她就如同鸟儿进了笼子一般，看似奢华的生活却处处都是限制。直到周平的出现，才让她重拾生活的信心。可好景不长，时间仅仅不到1年，周平就开始厌倦这份感情，甚至为了四凤刻意躲避他。周平这个时候选择离开，无异于断了樊一最后一丝希望。比起手里的药，似乎他的人生更苦一点。好在有二少爷周冲的存在，他是樊一的亲生儿子，生性活泼，阳光开朗。公馆内所有人都觉得樊一有病，可周冲却不这么认为。也只有在他的面前，樊一才会表现得如释重负。与哥哥周平一样，周冲同样喜欢四凤，还提出要拿出自己1半的学费供他上学。见周冲对四凤既客套又关心，樊一大概也猜到了一些。面对儿子提出的要求，樊一不知该如何回答。他表面上是周家太太，可却没有一件事能做得了主。再加上这错综复杂的关系，樊一心里又变得苦涩起来。恰恰这时，周平推门走了进来，看到自己曾经的恋人，他羞愧难当，慌忙逃离。可周冲却一把拉住了他。天真的他哪里知道哥哥和母亲的关系？此时屋里的气氛尴尬到了极点。两人简单寒暄后，樊一便问起周平去矿上的原因。周平说是家里住得太久了，闷得慌。可樊一却不这样认为。我怕你是胆子小吧？怎么讲？这屋子曾经闹过鬼，你忘了？没有吧？但是这儿我住院。这屋子确实闹过鬼，而这个鬼就是樊一和周平。见对方还是不肯放过自己，周平便想随便找个理由离开，可偏偏这个时候父亲回来了，几人立马变得毕恭毕敬。而父亲刚进门就开始询问樊一的病好了没有，随后便要求他上楼休息。樊一闻言默不作声。作为周公馆的主人，周朴园就如同皇帝一般，不允许家里存在反抗的声音。周冲年少无知，心地善良，他认为母亲根本就没病，甚至为矿上的工人鸣不平。原来这一届工人们正闹罢工，纷纷要求周朴园涨工资讲人情。可鲁大海3番5次到周公馆，周朴园只是一句不见就将其打发了。而他之所以能有今天的成就，是因为背地里干着见不得人的勾当。早些年为了敛财，竟勾结警察害死了2000多名工人，现在又变着法子的压账。眼见小儿子站在了自己的对立面，周朴园瞬间就不高兴了。你知道社会是什么？你读过几本关于社会经济的书？我在德国念书的时候，对于这方面自命比你这种半瓶子醋的社会思想要彻底的多了。训斥完儿子，他又将矛头对准了樊一，说周冲的性格越来越随他了。随后便命令四凤将樊一的药端来。尽管樊一表示自己不愿意喝这种苦东西，一旁的周冲只是为他说了句好话，没成想就又被周朴园一顿训斥。你同你母亲都不知道你们自己的病在哪里。在周朴园认为，不听话的人就一定有病。见樊一不肯配合，他便要求周冲将药端到母亲面前，甚至大声命令周平跪求樊一喝药。樊一没有办法，只得端起药大口喝下，接着跑到门口呕吐起来。其实樊一确实没有病，有病的是周朴园。这些年的独断专横已经让他的心理扭曲，只有通过这样的方式才能稳固他周家主人的地位。周朴园告诉小儿子周冲，自己已经请了德国知名的脑科专家为樊一看病，这些天没什么事就不要外出。周冲走后，屋里就只剩下周平父子2人。周朴园二话不说就开始问责。我听人家说，你现在做了一
一件很对不起你自己的事情。什么？你知道，你现在做的事是对不起你的父亲，也对不起你的母亲的吗？父亲，没。一个人敢做一件事情，就要敢当一件事情。周平被吓得惊慌失色，以为是自己跟樊一的事情被父亲发现。供词的人说，你最近经常在外面鬼混，尤其是这2、3个月，喝酒、赌钱，整夜的不回家。此话一出，周平才松了一口气。我的家庭，我认为是最圆满、最有秩序的家庭。我所教育出来的子女，我也认为都还是些健全的子弟。我是绝对不愿意让任何人说他们一句闲话的。周朴园口口声声说要遵守秩序，可30年前的他也未能做到。年轻时的周朴园与下人梅世平相爱，梅世平是周平的生母。可在第2个孩子出生后不久，周朴园就在家里的安排下与门当户对的千金结了婚，还逼迫梅世平离开周家。寒冬腊月，大雪纷飞，世平无颜面对家人，最后带着襁褓里的孩子投河自尽。而在周公馆客厅最显眼的位置，常年摆放着一张照片，照片上的女人就是梅世平。这件事是周朴园心里一辈子的痛。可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梅世平跳河后并没有死，而是被卢贵救起后与他结了婚，两人生了个女儿，名叫四凤。樊一为了阻断四凤和周平的恋情，他便把四凤母亲叫到了周公馆。虽然30年过去了，但是刚进到屋里，世平就觉得这些东西十分眼熟。果不其然，当看到桌上摆放的照片时，世平顿时瘫坐在椅子上。更可怕的是，四凤正一步步踏入他年轻时的深渊。反观周平这边，他一心只想离开周公馆。面对四凤的依依不舍，他只是说自己过段时间会回来，便搪塞了过去。得知周平很快就要离开，樊一打算做最后一次挽留。有必要总是这样互相提醒我们最后悔的事情。我不后悔，我向来做事没后悔过。可是我后悔，我也为生平做错一件大事。我对不起自己，更对不起父亲。但是你最对不起的人有一个，那就是你曾经引诱过的后母。你放了你！你欠了我一笔债，你对我负着责任。你不能看到了新的世界，就一个人跑。你说这样的话，简直是可怕。在父亲这样体面的家庭里，体面。放眼整个周公馆，当属樊一活得最为通透。周朴园年轻时吃人血馒头，如今老了提倡所谓的秩序。周平的灵魂已经深受其父亲所害，见对方如此绝情，樊一将以前的事情和盘托出，说周朴园逼死了周平的生母，他年轻时还干了很多见不得人的勾当。樊一希望他能看清现实，出于继母也出于恋人，他都不想看到周平走他父亲的老路。是你把我引到一条母亲不像母亲、情妇不像情妇的路上去的，是你引诱的我。我都已经预备好了棺材，安安静静的等死。一个人偏把我救活了，又不要我，撇得我哭死，慢慢的渴死。尽管樊一苦口婆心，周平还是不愿接受现实，毅然决然要去往矿上。与此同时，在确认这所公馆的主人就是自己的前夫后，顾不得丈夫的阻拦，世平说什么都要带四凤离开。好巧不巧，这时又遇到刚下楼的樊一，他单独把世平叫到一旁，话里暗讽四凤行为不检点。世平自然心知肚明，说要给四凤请个长假，带她离开。听闻此话，樊一甚是满意。也许是命中注定，周朴园偏偏在这个时候出现，催促着樊一赶紧去看病。见此情景，世平慌忙转过身，刚与周平撕破脸皮，现在又当着外人的面说他神经失常。樊一压抑心中依旧的情绪，终于爆发。你简直让我想象，你忘了你自己是怎样的一个人。而这也是他第一次公然反抗周朴园。樊一说罢便转身离开，世平见状也匆忙逃离，谁料他还是引起了周朴园的注意，以为是周公馆新来的下人。你是新来的下人吗？我是这儿四凤的妈，见世平的装束不像是北方人，周朴园顿时就来了兴趣。我是无锡人。得知世平和自己一样同为无锡人，周朴园便与之闲聊起来，竟还向他打听30年前在无锡发生的一件大事：一个母亲带着孩子投河自尽。世平本想将这事带进坟墓，没想到周朴园竟主动提起，他也只好满足对方的要求。我倒认识一位年轻姑娘，姓梅。有一天晚上，她跳河死了，手里还抱着一个刚生下3天的男孩。
随后世平告诉周朴园，当年跳河的那个人并没有死，他被好心人救了上来，一个人带着孩子在外乡度过了一段非常艰难的岁月。现在在哪儿？前天我还见到他，就在这儿。就在此地，那个孩子呢？他也活着。你是谁？我是四凤的妈，老爷。听到这里，周朴园也大致猜到眼前的这个老妈子就是当年被自己赶出家门的妻子，随即便以拿鱼衣为由想把世平支走，可他含冤守屈30年，怎会轻易放过这次的机会？我是过去伺候过老爷的下人。世平，你不会想到世平的相貌，老的有一天你都不认识了。你来干什么？不是我要来的，谁指使你来的？命，不公平的命，指使我来的。周朴园本以为时间能抚平世平的伤口，可对这些曾经被无情抛弃、死而复生的穷人们来说，时间越长，怨恨也就越深。我有的是悔，是恨。我以为这一辈子都见不着你了，可偏偏命定我的孩子又跑到你周家来，我伺候你，我的孩子还要伺候你的少爷们，这是我的报应。待情绪稳定后，世平告诉周朴园，这些年自己一个人带着孩子，什么都做不了，要饭洗衣、缝补打杂，省吃俭用才把孩子带大。后来她嫁给了下等人鲁贵，当初带走的那个孩子也改了姓氏，名为鲁大海，而四凤则是他与鲁贵的女儿。世平的话像刀子一样刺在周朴园心头，他也终于意识到了自己的过错，但他并不打算真心悔过，而是继续选择用金钱摆平。5000块大洋足以改变世平的生活，可他这些年的委屈和受的罪，并不是用钱可以衡量的。也就在这时，工人代表鲁大海闯了进来，同样是周朴园的亲生儿子。鲁大海的命运却是如此多舛，他此次前来是要为工友们讨回公道。原来周朴园一直压榨矿上的工人，工人们心生不满，选择罢工。鲁大海作为代表前来与周朴园谈判，本以为罢工可以震慑住对方，哪知周朴园丝毫不在意，还用钱收买了另外2个工头，拿出合同逼迫鲁大海赶紧复工。鲁大海不肯配合，周朴园就强制性让他辞职。这就是周朴园一直遵循的秩序，表面上人畜无害，背地里就会用这些肮脏的手段。鲁大海气不过，当着众人的面将周朴园这些年的脏事全都抖了出来。你叫矿场警察开枪杀了许多工人，你还胡说你！海，妈，别说了，你的来历我都知道。我们走。你从前在哈尔滨包修江桥，故意叫江堤出险。下去，出去，出去，走！你故意淹死了2200个小工，在每个小工的性命上你捞300块钱。好，姓周的，你发的是绝子绝孙的昧心财，你现在混账大！不明所以的周平出手制止，教唆下人对亲弟弟大打出手。看到2个儿子反目，世平顿时心如刀绞，他想要说出真相，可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不知大家是否还记得，这一幕是入选语文课本的经典镜头。你是凭什么打我的儿子？你是谁？我是你打的这个人的妈妈。亲儿子在眼前不能相认，这都是周朴园种下的祸根。最后还是世平的主动退让，才结束了这场闹剧。小儿子周冲心地善良，当天晚上他便带着100大洋到四凤家里道歉，而他此行还有别的目的。我从来没有把你当做我的底下人，你是我的凤姐姐，是我的引路人，我们的真世界不在这。四凤自然明白话里的意思，可他一个下人哪敢随意攀高枝，况且心里已经有了周平，四凤只好婉拒了对方的好意。正当气氛陷入尴尬时，鲁大海突然回到了家。虽然周冲与这件事没有关系，可只要是周家的人，大海基本都不待见。要是周冲胆敢再靠近四凤，他一定不会轻易善罢甘休。谈话间，父亲鲁贵摇晃着进了家门，手里还提着2只鸭子。这一举动让大海尤为震惊，因为鲁贵不仅是个酒鬼，而且也从没给家里买过东西。在大海的逼问下，父亲才承认拿了周冲的钱。这一行为无异于打了家人的脸。君子爱财，取之有道。大海随即让父亲把钱交了出来，并表示以后要与周家永远断绝关系。眼看周冲出手如此阔绰，身为母亲的世平也大概猜到了一些，自己就是前车之鉴，他绝不允许女儿走自己的老路。在母亲的逼迫下，四凤答应了他的要求。我答应你，以后永远不见周家的人。你要起誓，你要是忘了妈的话，那就让天上的雷劈了我。
四凤一语成谶，这道闪电也即将是他的命运。想到第二天就要离开，周平打算带上四凤一起走，不曾想这一幕恰巧被樊一看见，他也偷偷跟随周平来到鲁家，看到两人亲热，樊一却并未声张，而是放下窗子，用木棍死死抵住。鲁大海听到动静前来查看，周平吓得大气都不敢喘，可窗子却怎么也打不开，无奈周平只能藏在屋里。眼看妹妹许久没有回应，担心出事的鲁大海一脚踹开了房门，因此周平被逮个正着。大海怒气中烧，抄起罐子就要与他拼命，幸好被赶来的母亲一把拦住。周平趁此机会狼狈逃离，回到家就匆忙收拾行李。可令他没想到的是，樊一再一次跟了过来，央求着周平带自己一起离开。他一刻也不想待在这吃人的周家。平，我是向来不肯这样低声下气对人说话的。现在我求你可怜可怜我没有亲戚，没有朋友，没有一个可亲的人。我求你，你要走就带我一块离开这儿啊！甚至你要把四凤接来一块住，我都可以，只要你不离开我。可樊一的软弱并未博得周平的同情，与父亲周朴园一样，他们爱过对方，但都只爱对方年轻时的模样。樊一心如死灰，临走前，他向周平坦白自己刚刚也到过鲁家，而且四凤的窗户也是自己关上的。周平闻言震惊不已，也因此两人彻底撕破了脸。疯子，我要你死！周平与樊一的故事结束了，但跟四凤的才刚刚开始。这时鲁大海突然来到周家，原来是四凤丢了，他怀疑是周平将妹妹藏了起来。显然周平对此事毫不知情，奈何大海是个暴脾气，二话不说就梆梆两拳。他俩可谓是周瑜打黄盖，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只因周平是真心爱着四凤，他许诺鲁大海，无论自己是不是周家大少爷，无论以后遇到什么困难，他都会对四凤不离不弃。我以后会对得起她，会娶她做我的太太。娶她？你以为我会愿意把我的妹妹嫁给你吗？你是世界上最用不着、最没劲的东西。好，来吧，反正我是活厌了的人。周平的反应让鲁大海大吃一惊，最后还是选择相信周平，并保证只要他替自己找到妹妹，以后能给她好的生活，自己就答应这门婚事。周平闻言欣喜不已，立马带着对方来到地下室。原来两人早已约定，离开前一天就在这里见面。但周平没想到发生这样的事，四凤还遵守着约定。周平把鲁大海的决定告诉了四凤，他这才放心走了出来。两人打算立马前往火车站，不成想许女心切的母亲也找了过来。他一度以为四凤跟周冲有染，当看到他与周平在一起时，世平顿挡五雷轰顶，说什么也要将两人强行分开。一旁的哥哥更是疑惑不已。世平拉着女儿迫切想逃离此地，但四凤的呕吐声宛如雷电般划破千际。原来四凤早已3个月前就怀上了周平的孩子，这就是他不得不走的缘由。担心的事情终究还是发生了。世平浑身无力，瘫软在椅子上。他虽然不愿意看到这样的场面，但如今木已成舟。天哪，所有的罪都是我一个人惹出来的，要罚就都罚在我一个人的身上吧。思来想去后，世平决定把这件事烂在肚子里，随后示意两人赶紧离开。偏偏就在这时，精神崩溃的樊一下楼拦住了他们，还拉着小儿子周冲做挡箭牌，要他把四凤抢夺过来。眼见四凤已经不属于自己，周冲选择让步，这下樊一彻底爆发，当着众人挑明了自己与周平的关系。平，你说的，你告诉他，我现在已经不是他的母亲。妈，您怎么？你的母亲早死了，早叫你的父亲压死了，闷死了。我现在是见了周平，有活了的女人，她也是要一个男人真爱她，要真正活着的女人。她病了，你该上楼去歇着。我没有病，我精神上没有一点病。我在这监狱司的周公馆陪着一个活阎王，已经18年了。你的父亲就只叫我生了虫儿，可我的心，我这个人还是我自己的，就只有他才要了我整个的人，可他现在又不要我，又不要我了。眼看事情败露，周平慌忙拉着四凤就要离开，却再一次被樊一拦住。听说大门已经被锁死，还扬言要叫来周朴园对质。而听到动静的周朴园恰好起床查看，看到所有人都在，他心里不免一惊。世平和樊一之前都有所保留，谁种下的恶果，还需谁来了结。你看看，
也认识认识这位老太太。平，当着你父亲的面，给这个妈磕头啊！周朴园以为单纯是世平的身份暴露，他索性揭开了全部真相。世平，你到底还是回来了。世平，她就是世平。你不要再故意问我，她就是平儿的母亲，30年前死了的。此言一出，在场的人无不震惊。此时也许只有周平知道自己犯下了多大的罪孽。不，爸，不是他，混账！不要因为你跟司凤同母，觉得脸上不好看，就忘了人伦天性。一旁的四凤听后更加难以置信，他扑到母亲怀里反复确认。这个时候沉默就是最好的答案。而这时的周平精神已临近崩溃。父亲，母亲，你，我，哦，不是平儿。直到这时，周朴园才意识到不对，可却为时已晚。四凤顿觉天旋地转，似乎脑子马上就要爆裂开来。他发了疯似的跑出房门，抬头就看见天上的乌云如地狱使者一般，马上就要将他的灵魂抽走。他冒雨狂奔，不成想就误触到发誓那晚被惊雷劈断的电线，当场离开了人世。锋芒赶来寻人的小儿子周冲也不幸触电身亡，而世平和樊一深受打击，精神崩溃，变得疯癫。周平满心绝望与愧疚，饮弹自尽。周公馆外电闪雷鸣，仿佛魔鬼一般要吞噬着所有的罪恶。偌大的周公馆里只剩下周朴园一人。作为封建家族的大家长，他的专制冷酷是一切悲剧的源头。看似繁华体面的周公馆，实则暗流涌动。最终在这个雷雨交加的夜晚，所有隐藏的秘密轰然炸裂，身世之谜、不伦恋情，通通浮出水面。最终一生要强的周朴园不得不直面家破人亡的惨剧，而最可怜的梅世平积攒半生的希望，也随着儿女的消逝化为泡影。曹禺先生用犀利的笔触撕开封建礼教温情脉脉的假面，展现出被其扭曲吞噬的灵魂，让观众在悲悯人物命运的同时，也深刻反思旧制度的罪恶与人性的幽微，使之成为中国话剧史上一座不朽的丰碑。